吃饱喝足了，带小猫猫玩一会儿，活动活动啊！来，刚来的时候还不会玩，现在会玩了。这两天混熟了，要不点儿？这是最爱玩的。哎呀，去哪儿了，妹？你怎么还在那吃呀？打起来了！小四妹就想找他玩，以为他是小老鼠。轻轻的，停！看这，看这，咋呼劲儿大，人家都没碰你了，就开始呱抓抓的。哎呦，钻到里面去了！天哪，他还能钻进去，不赖！小四妹还真能钻进去。小四妹，你在底下找啥呢？哎呀，太胖了，出不来了！你别进去了，出不来了。去找小猫去了，小猫钻底下了。张子来玩了，张子快来，来，张子，哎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看不点儿，不点儿，快来，快来，不点儿，不点儿，这成小胖子了，就爱跟小不点儿玩。就他一个小猫，轻轻的啊，哎呦呦呦，张子啊，来，咱俩玩啊，哎，小不点又要出来了，哎，他在看小师妹呢，看小师妹不敢出来，哎呀，又碰见了，哈哈，跑得比谁都快。小四妹急着跟他玩儿，过两天就玩到一起了。还没咋地呢，就使劲叫。小四妹，好了，不玩了，他太小了，长大一点再跟你玩。哎呦，姐姐跟你玩呢。就没意思，觉得打不起来，那就玩逗猫棍儿吧。那姐姐给你玩玩跑跑啊！再大一点就能跟小师妹一起玩了。张子，你下来跟小宝宝玩会儿嘛？他太小了，跟你妈妈一样学安静呢。哎呦呦呦！你姐姐没使劲儿，不跟你玩了。就跑了，不跟他玩了。